在网上曾经流传过这么一个割肾的传闻。据说是一名男青年在酒吧邂逅一名女子，双方干柴烈火，在旅馆共度春宵。青年醒来之后，却发现自己一丝不挂地躺在浴缸里，这身上被放满着冰块，腰部还有一道简单缝合的狭长伤口。浴缸边上放着一张字条，提醒青年他的肾已经被割走了。这我不知道这个传闻是不是真的，但我确确实实见证了这个都市传说从诞生到广为流传的全过程，甚至我还找到过疑似的当事人。这刚开始只是本地论坛上有了一些个似是而非的帖子，编辑部里的某位实习生就注意到这些帖子，搜集了一些个信息给我看，但想进一步调查却又束手无策，毕竟在网上都只是一些捕风捉影的故事，他完全就没法找到当事人和信息来源。我对这个事情很感兴趣，索性带着他实地的调查一番，也算是言传身教一些个调查采访的技巧。一番周折后，我居然真的找到那位男青年。他躺在医院的病床上，腰部裹着厚厚的纱布，苍白的脸上没有一丝的血色。他虚弱地对我说：“没错，网上传闻都是真的。”但我清楚地知道，传闻故事里有太多逻辑和常理上的漏洞，当事人是在骗我，还是这背后有着什么不为人知的隐情？这个实习生呢，叫做刘熙然，是本地大学新闻学院的大四学生，整天坐在办公室里，负责一些资料的整理和校对工作。在刚出校园不久的他看来，这个选题根本就无从下手，仅有的线索不过是几个灌水帖，怎么可能进行调查呢？他仰着头看我，马尾辫在脑后一晃一晃，似乎象征着他的疑惑。我耐心地笑着，指着帖子里短短的几行故事说：“其实线索已经很明显了。你看，传闻里这对男女酒吧邂逅，旅馆开房，这是深夜很难拦到出租车。那么这酒馆跟旅馆必然距离不远。”看刘熙然若有所思的点头，我接着说：“你看咱本地一共3家酒吧，其中一家呢离最近的旅馆也有3公里，剩下2家这红玫瑰酒吧的美女基本都是酒托，不太可能跟人去旅馆，所以据传言推测，这故事必然发生在东城的久仰酒吧，还有他隔壁那个云朵酒店。”刘熙然呀的一声捂住了嘴巴，露出惊喜的笑容。哇，沈老师你太厉害了！但下一秒他又皎洁的一挑眉毛。可是你怎么对酒吧和旅馆这么清楚就连酒托都知道？我尴尬的咳了2声，没有接话，而是带着他分别拜访久仰和云朵酒店。可惜的是，传闻里的青年并不是酒吧的熟客，似乎也只是第一次出门猎艳，因此吧台的酒保并不认识他，而云朵酒店的前台则油盐不进，死活不愿透露客人的姓名。我这可是能确定，割肾事件就是在你们这儿发生的。我举起手指，用指节敲了敲桌面。这如果我在报道里宣扬一下，你觉得酒店的生意会怎么样呢？哎呦，这一家入住之后可能被割肾的酒店。听到我这话前台小妹的表情迅速变得凝重起来。我趁热打铁，
递过一张红色的钞票。到时候啊，你这一个小小的前台肯定会被拉出来背锅呀。这丢工作都是小事儿，但你如果现在跟我讲讲那些值班的见闻，那别人最多也就是说你这人比较八卦，对不对啊？这前台小妹抿了抿嘴，轻声地说道：他叫李想，那天早上120来接走的，送去了3院。我立刻带着刘熙然赶到3院，在住院部一间间地问过去，终于在走廊尽头的一间病房里找到李想。这是一个干瘦的青年，看起来20多岁，应该刚参加工作不久，脸色苍白地躺在床上，眼睛盯着天花板，似乎在想着什么事情。看到我们走进病房，他的眼珠僵硬地转过来，露出几分的疑惑。你好，是李想先生吧？我掏出录音笔，刘熙然则是摊开笔记本。我们是怪谈的记者，想找您咨询一些信息。李想似乎有些紧张，他费力地挪动一下身体，不小心露出腰部的厚厚绷带。好的，你们问吧。你有注意到这网上的传闻吗？就跟你经历的多少有些相似。是，基本上是一样的。我一开始也只是想提醒大家不要重蹈我的覆辙，没想到传播越来越广，慢慢的就不受控制了。引起大众的恐慌，那不是我的本意。你对喝醉之后的事儿还记得多少？那天晚上喝多了之后，我就记得2个人一起开了房，然后等我醒过来，就发现自己躺在浴缸里，浑身放满着冰块，我冻得直哆嗦，刚想动一下，腰就钻心的疼。我伸手一摸，满手的血，那里有一条10几厘米长的大口子。后来到了医院，医生才告诉我左边的肾已经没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你被人迷晕之后割掉左肾，然后那人不告而别。那么，你浴缸里的冰块是冰镇伤口的吧？没错。我后来想想，应该是这样。这要是再醒得晚一点，我可能就死了。和你，那个女人，你能描述一下吗？她说，自己叫小飞，大概20多岁吧，短发，大眼睛，看起来挺瘦的，其实很有料。好，李先生，这边还有女孩子在，咱就不往下说了。除了外貌，他有透露其他的个人信息吗？这个你也知道，我去的是酒吧，又不是相亲，好看就行呗，关心这么多干什么？好的，感谢您接受采访。那个记者同志，这件事要不还是别报道了，我也是因为贪心自找的，不怨任何人，最好还是低调处理吧。离开病房，刘熙然不由得感慨，这个李想是不是经过这事儿幡然醒悟了？这么看倒是因祸得福了。我冷笑一声，悔悟，我看是心里有鬼才对。看着刘熙然不解的目光，我整理刚才采访中的疑点，一字一句地说，你看啊，首先以旅馆的条件是不足以进行割肾手术的，那么大的伤口，仅仅放点冰块也完全无法止住大出血，他根本不可能活着到达医院。那
那他那肾是怎么不见的？哼，走，问问医生去。我走出病房，四处打听，找到理想的主治医生陈杰，赶忙上前自报家门。我就说是怪谈的记者，谁料陈杰医生的脸一下子垮了下来。我们不接受采访，快走快走。他把我俩推开，钻进一间办公室里，砰的一声关上了门。采访对象不配合，这是常有的事儿，但刘希然第一次采访就遇到这种情况，显然给了他很大的打击。他低着头闷闷不乐，嘟着嘴问：沈老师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嗨，没关系，医院里有这么多医生，何况还有护士呢，总有愿意说的。我就带着刘希然跑遍整个3院，尴尬的事情出现了，从这副院长到不起眼的小护士，居然没有一个人愿意搭理我们。当我们把记者证展示了一个遍之后，就连保安看我们的眼神都有些不对劲了。再继续下去也是浪费时间，我打算先去别的地方找找线索。正在离开时，在走廊里又看到李想，他扶着墙，小心翼翼地挪动着步伐，努力地避免触碰到自己腰部的伤口。我连忙走过去扶住他。哎，当心啊！你怎么不喊护士帮忙啊？李想尴尬的一笑。啊，刚上厕所了，护士都是女生，不太方便。我就一路送李想回到病房，叮嘱他有什么线索及时的联系我，便带着刘希然离开医院。走出大门，刘希然突然停下脚步，一副若有所思的样子。怎么了？啊，就是刚才他去的那个方向好像不是厕所。刘希然皱起眉头，有点想不通。我仔细回忆了一下医院的地形，那个方向确实不是厕所，而是太平间。虽然医院方面不接受采访，但报道也不能就这么停滞下去。起码我们还有最后一条线索，故事里那个割肾女小飞。我又回到久仰酒吧，此时夜色已经降临，这正是酒吧里热闹的时候，不管卡座还是吧台，都坐满着寻找欢乐的男男女女。刘希然似乎是第一次来酒吧，兴奋的小脸通红。我努力地拽着他，才没有让某些不怀好意的油腻男占了他的便宜。来到吧台，我把刘希然按在座椅上，朝酒保打了个响指。穿着白衬衫的酒保潇洒地转身，看着我边上一脸乖巧的刘希然，露出了然之色，朝着我挤了挤眼睛。长岛冰茶还是丛林果汁啊？这2种都是出名的湿身酒，外表绚丽，口感甜美，但是度数高，而且后劲儿极大。很多第一次来酒吧的女孩都会把它当成饮料，但是一杯下肚之后就会……我下意识地看了一眼刘希然，他懵懵懂懂，似乎完全没有听懂，这才松了一口气，瞪着酒保：2杯冰水。那酒保的笑容一下凝固了，板着脸：不是，最低消费80啊，谢谢。我招招手，带他凑过头来，低声地说道：哎，我是阿强的朋友，问你个事儿啊，有个叫小飞的女孩，短头发，大眼睛，你见过没有？听到阿强这个名字，酒保的表情微不可察的一致，随之变成僵硬中带着讨好的笑容。哎呦，这原来是强老总的朋友啊！他随后又变成苦笑。不是，这最近好几波人来找这个小飞了，可是我真是没见过呀。现在怎么连你们也找了？
我敏锐地察觉到异常。还有什么人找他？酒保努了努嘴，示意我朝后门看。我扭过头，一副与现场格格不入的画面出现了。一个中年男子站在后门口，手里拿着什么东西。看到每个从他经过的人都会上前询问。他穿着泛白的军大衣，一条牛仔裤上已经有了好几个的破洞。看起来男子的头发好久都没有洗过，满身的油腻与灰尘。这样的打扮我往往是在工地上才能见到。我还没来得及动作，刘熙然已经好奇地走了过去。男子立刻凑上来，递上一张照片。哎呦，您见过我的姑娘吗？我紧随熙然，和他一起看向照片。上面是一个消瘦的女孩，约莫20多岁，短发大眼，衣着朴素。女孩长得特别清秀，但是双眼无神，似乎拍摄的时候并没有看向镜头，而是在想着别的什么事情。虽然没有问，但我几乎立刻确定了，这就是我要找的小飞。果然，下一秒男子哽咽着说：哎呦，这是我的姑娘小飞，说和朋友出来玩，已经10天没回家了。您别急啊，咱们找个地方慢慢说。我冲着刘熙然使了个眼色，带着中年男子走出了酒吧。中年男子叫葛立功，带着女儿葛飞在这城里打工，就在附近一家建筑工地上。10天前，葛飞跟父亲说他要跟朋友出去玩，葛立功也没有在意。但是那天晚上出去之后，葛飞就再也没有回来。我跟刘熙然对视一眼，试探着问：您女儿平常性格如何？我听说过一件事儿啊。我将李想的故事告诉葛立功，并着重强调故事里那个叫做小飞的女孩。谁曾想，葛立功一听就拍案而起，满脸压抑不住的怒火。靠，这是哪个混蛋给我女儿泼的脏水？我要讨个说法。刘熙然忍不住地问了一句：大叔啊，你怎么肯定你女儿就不会做这事儿呢？葛立功捏紧着拳头，咬着牙说：我女儿是个汉子，小时候撞过脑袋，智力只有9岁，所以我才连打工都带着她。什么？我这当时就傻了眼。一个用美人计勾引猎物，精通外科手术的割肾女魔头，是个智力只有9岁的智障，这玩笑可就开大了。显然，葛立功不可能拿自己失踪10天的女儿跟我们开玩笑。他听说李想在前几天还见过自己的女儿，就请求我们带着他见李想一面。而我此时也想再找李想当面的询问一番，他那个漏洞百出的故事已经几乎没有哪怕一点能够让人相信了。但当我们到达医院时，却在那间病房扑了个空。上午还躺在病床上的病患，此时却空无一人，床被都叠放得好好的，似乎许久不曾用过的样子。询问一位路过的护士，他似乎比我还要惊讶。李想，他今儿下午就出院了，你们是他朋友吗？那可得帮我劝劝他，他那伤口还没恢复好呢。我愣了几秒，立刻就意识到这不对劲，这个李想有问题。我立刻掏出手机打了个电话。喂，阿强，问你件事儿啊，关于那个割肾的案子。啊？你们没接到报案啊？我现在去公安局找你。这阿强呢，也就是酒保口中的强老总，是我在警察部门的熟人。摘取器官这属于重案，如果有人报案，绝对会立刻上报到市局。可是阿强根本就没听说过，这就说明李想根本就没有报警。
被人割肾了却不报警，再加上小飞的失踪，这件事儿的严重程度一下子就超越了市传说的级别。带上刘熙然和葛立功，我们就赶到市公安局。这门口早早的就候着一个男人，他穿着一件藏青色的外套，中等身材，皮肤偏黑，看上去40岁左右。看到我就迎了过来。这是我本家远房的兄弟沈思强，刑警大队重案中队的中队长。我简要的介绍一下，没错，我这位远房亲戚就是我最大的线人，也是我许多一手情报的出处。这我能写出那么多快准狠的报道，在报社混得如鱼得水，沈思强可谓功不可没。我话音刚落，沈思强却一把拽住葛立功。葛大叔啊，你跑哪儿去了？我们找你一天了。葛立功眼中露出蜥蜴的神采。那是我姑娘找到了。沈思强脸色一僵。这个找是找到了，但你做好心理准备。在市局的刑事技术鉴定中心，我们见到小飞的尸体。这尸体全身赤裸，脸被头发遮住，躯干上有好几个狭长的刀口，已经腐烂得不成样子。葛立功踉跄着走过去，拨开头发看了看尸体的脸，悲痛万分地瘫倒在地上。沈思强说，他们是在郊区的一家废弃变电站的机井里找到小飞的尸体的。双肾、一肝、一脾、一胰腺，一共5个器官被手术摘除，目前都没有找到。这最关键的是，沈思强坚毅的脸上露出不忍的神色。经法医鉴定，小飞是被勒颈导致机械性窒息死亡，而且头部有被钝器击中的痕迹。也就是说呀，这小飞是先被人谋杀，然后取下全身的脏器。我这倒吸了一口冷气，连忙把李想的事儿告诉沈思强，他的表情也凝重起来。这小飞的死亡时间是10天前，李想声称被小飞割肾却是3天前的晚上。他在说谎。可是如果他有问题，他为什么要把小飞这个名字告诉我呢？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我有些想不通。是啊，我要是他根本就不会去网上发帖，而且他是确确实实少了一个肾，这可做不得假。刘熙然也发表着自己的看法。沈思强当机立断，带着人手去调查李想的背景，同时下令全市布控，全力的寻找他的行踪。很快，初步的调查结果出来了，本市根本就没有叫李想的青年，在全省范围内有7个相似对象，技术部门正在逐一的甄别。刑侦机关一旦启动，我这种小记者立刻就没了用武之地，只好跟刘熙然一起安慰情绪崩溃的葛立功。葛立功瘫坐了好一会儿，才稍微的缓过来一些。他眼角带泪，开始低声的嘀咕，也不知是在跟我们说话，还是自言自语。那天，小飞回来说被人打了，手里还攥着10块钱。我看他脖子上有被勒红的痕迹，以为是抢钱的，可怎么又多了10块钱回家呢？我也没在意。那天他肯定是被人拽去抽血了，是做配型，他们已经动手了。我真是混蛋，我居然就被糊弄过去了。又过了2天，小飞就不见了。天杀的混蛋，一定是找到买家，这就下了毒手。我听着葛立功萧索的话，心里很不是滋味。
刘熙然心软，已经扭头抽泣起来，四处漂泊打工，把一个智力有问题的女儿养到这么大，其中经历了多少的辛酸。可现在却突然遭遇这样的事，何其残忍！这我毕竟是当了多年的记者，人间苦难见得多了，一时感慨过后，强迫自己转移注意力。在小飞受害的整件事中，李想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呢？是性质相同的受害人，还是幕后黑手的一份子？他的肾是被谁割走的？又为何会留下线索后消失在我的视线中？第二天一大早，我和刘熙然就赶到市局，想要继续追踪这件案子的情况。直到中午，我才终于见到沈思强，他双眼通红，显然是熬了一个通宵，直到现在才有喘息的时间。看到我们期盼的目光，他斟酌了片刻，应当是在判断哪些可以透露，哪些又应该保密。几分钟之后，他终于说道：我们调阅了云朵酒店的监控录像，李想当晚是独自一人进入房间的，随后直到第二天早上被接走，并没有第二个人进入过房间。从头到尾都只有他一个人，那难不成割肾女魔头是编造出来的？我不由得问出声：不是，那他那肾难道是自己割的呀？沈思强摇摇头，监控记录显示，李想登上救护车时神态如常，并没有受伤的痕迹。呵，这也就是说呀，救护车到旅馆接走健康的李想，2天之后我们再见到李想时却已经缺少了肾脏。那李想的肾是在医院里被割掉的。我立刻喊出声来：不是，阿强，三院的医生有问题，快去呀！沈思强白了我一眼：这还等你说呀？我们早就控制了几个嫌疑人，一会儿就进行审讯了。啊，那能不能……我殷勤地给他倒了杯茶。这第一手线索还是通过我拿到的呢，我怎么也算是当事人吧？你呀，你就利用我吧。沈思强无奈地站起来：跟我来吧，但只能旁听啊，不许提问，而且警方发布正式通报之前不能公开报道。好嘞，明白。你叫陈杰，第3人民医院的外科医生，李想的器官移除手术是你做的吧？对，是我一时财迷心窍了。你知道这样做是违法犯罪吗？你好歹是个医生，就没有一点愧疚吗？警官，李想是自愿的呀，他把肾卖了要换个新款的手机，这我只是受委托人所托做个手术，赚点外快而已。这最多算是违规行医呀，并没有犯罪吧？那葛飞呢？他的死你又怎么解释？是什么？你们都知道了？别废话，老实交代。这个活是老杨给我的，他说自己在监狱和法院都有熟人，2周前他告诉我，监狱里有个死刑犯就要典刑了，已经做好了配刑，到时我可以直接过来取肾。10天前，我和另外2个医生到了约定好的变电站，配合着把肾摘了。葛飞明明是被人谋杀的，你作为外科医生难道看不出来吗？我是有过怀疑，但老杨凶名在外，我不敢多问啊。手术的时候那个女孩好像还没死透呢，伸出手拽着我的胳膊，我们几个都很害怕，但还是硬着头皮做完了。里面的审讯还在继续，这我已经听不下去了。
在走廊里点了一支烟，一口就吸掉大半根。过了几分钟，沈思强也走出来，拍了拍我的肩膀：“那春节提到的那个老杨，是什么人啊？”我哑着嗓子问。沈思强也给自己点上一支烟，吸了一口：“这老杨啊，是附近几个市县最大的器官贩子，早就在我们的黑名单上，但他一般都是作为掮客牵线收佣金的，并不直接参与贩卖过程，再加上行踪隐秘，所以一直就没足够的证据把他捉拿归案。但这次如果陈杰的供词是真的话，葛飞应该是被老杨故意杀害的，他这应该跑不了了。那陈杰呢？他会怎么处理？沈思强沉默片刻，缓缓地说：“他有器官移植手术的资质和正当手续，而且一口咬定自己是被蒙蔽的，确实只能算违规行医，或许会被吊销医师资格证吧。但如果没有更多的证据，恐怕会被无罪释放。”不是无罪释放啊！我一下子激动起来，咬着牙低吼：“不是你没听出来吗？老杨只是要一颗肾，但小飞少了5个器官，这陈杰就他妈的是个人渣呀！”沈思强没有回答，只是沉默着。我并没有放过他的意思，盯着他的眼睛。不是，你看看葛立功，现在成什么样子了？这话你敢跟他说吗？丢失的器官在哪儿呢？那至少让葛飞身体齐全的入土吧。沈思强吐出一口长气，向着远处走去。这整件事儿啊，只有抓到老杨才能解决，但他和陈杰从来都是单线联系，太狡猾了。我继续去追李想那条线。我将最后一截烟蒂吸进，想要找个垃圾桶扔掉，扭头却看到站在门外的刘熙然。他不知什么时候也跟了出来，但一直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地看着我们。见我发现了他走近几步，伸出手，掌心里是一颗话梅糖。吃吗？甜的。据陈杰交代，李想也是通过老杨介绍来的，他并不是本地人，来东城市就是专门的卖肾。按照约定，李想提前入住约定好的旅馆，陈杰则是打通医院的关系，私下将救护车开出来，把李想接回到医院里进行手术。这为什么要开救护车啊？用私家车不是更方便吗？沈强解释说：“根据陈杰的说法，3院的医疗资源是通过电脑系统进行分配的，如果要使用手术、麻醉药品还有病房床位，就必须按照流程走。只不过有了陈杰这个内鬼协调，就能成功的将一起割肾手术掩盖在接诊伤员的假象之下。这到现在啊，整个事件已经基本上清晰了，唯一的疑点就是这李想为什么要把这个故事发到网上，并且对记者透露小飞这个名字呢？他又是从何处得知的？这从时间上看，李想虽然是3天前进行手术的，但考虑到产生卖身意愿和寻找买家，老杨和李想产生联系的时间点至少也得半个月了。也就是说呀，他完全有可能跟小飞产生过交集，从而得知这个名字。沈思强翻出手机日历，仔细的分析。我顺着这个思路，略微的有了点头绪。那么，这李想的行为或许就有了解释。他是故意的，目的就是引起外界注意，从而暴露小飞的死亡。那么又是什么原因让他没法直说呢，而选择用这种隐晦的方式暗示呢？再联想到我和刘熙然上门采访时，他当天下午就突然从医院消失，
而他的身体条件根本就不可能独自离开。这答案呼之欲出。这李想的周围可能一直就有人监视着，而我的采访不小心打草惊蛇，所以他们才立刻将李想转移走。而会这么做的，除了老杨，就别无他人。遗憾的是，警方调查了医院的监控，但是并没找到李想离开的踪迹。作为一家2级综合医院，3院每天进出的车流量极为的庞大。如果挟持李想的人混在其中，确实能轻易的脱身。现在一切的线索又回到原点，找到李想。全市的警力都动员起来，但老杨和李想的踪迹依旧是毫无头绪。沈思强说，从目前的情况推测，恐怕李想的安全都很难保证，他可能就会变成下一个葛飞。刘熙然看起来有些自责，他哽咽着问我，这如果我一开始不做这个报道，李想是不是就不会有危险呢？他毕竟只是卖肾，老杨监视他几天应该就放他走了。我拍拍他的肩膀，其实这正是李想的选择，他完全可以等自己安全脱身后再报警，一样可以揭露老杨的罪行。他为什么要选择在自己被控制时传出消息呢？啊，对啊，为什么？刘熙然之前完全没想过这个问题，惊讶地问道。恐怕他就是希望警察能够追踪自己，来找到老杨。只是我和沈思强都没有弄明白，李想是通过什么方式留下线索？那线索又是什么？晚上，沈思强找到我和刘熙然，眼神中满是疲惫。我们锁定李想的老家，当地警方进行了调查，李想已经1周没有出现过了。老杨跟李想2个人仿佛是人间蒸发了，根本就找不到。你那边呢？想到什么别的线索了吗？我摇摇头，我跟李想的接触只是短短的1个小时，并没发现任何异常的地方。看到我们愁眉苦脸的样子，刘熙然怯生生地举起了手。哎，沈老师，我有个想法。见我们点头，他有些紧张地说，从下午沈老师跟我说他对李想的推测后，我就一直琢磨这个事情。我记得那天离开医院时，看到过李想从太平间的方向回来，那正好是我们采访他之后，老杨带走他之前。按照常理来说，没有人会往那种地方跑啊。会不会是他想留下什么线索？沈思强诧异地看着我，我点点头，是有这么回事儿。不过我以为他只是对医院不熟悉走错了，就没有提。沈思强一下子站起来，立刻打电话通知医院留守的警察搜查太平间。几分钟之后，对面响起了一个兴奋的声音，手机，这是李想的手机。这李想竟然把自己的手机藏在太平间了，这真是太聪明了。老杨是做人体器官倒卖的，对太平间最熟悉不过，但正因如此，反而不会对那里太过在意，手机得以安全地保留下来，这就叫灯下黑呀。在李想的手机里，警方就发现一段录音，还有一些个偷拍的照片，还有李想的备忘录。根据这些内容来看，李想跟小飞是在同一天进行的配型。他当时就起了疑惑，这个看起来有些呆傻的女孩似乎不是自愿卖身的，更像是被哄骗而来。因此他偷看小飞的配型数据，并开始刻意地保留证据。几天之后，当他来到3院进行手术时，无意中看到了被摘取的心脏，标签上的配型数据跟小飞一模一样。他立刻就明白，
小飞已经被杀害了。但他也发现身边总有些陌生人暗中监视着他，因此无法报警，甚至微信等聊天记录都被时刻的监控着。就连他在网上发的帖子都引起了老杨的盘问。由于透露信息不多，好不容易才搪塞过去，似乎是因为情况紧急，内容到这儿就戛然而止。这些证据足以将老杨送上法庭，但核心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李想和老杨两人如今在哪儿呢？这从目前的信息看，这个李想心思缜密，步步为营，不可能没想到这一点。沈思强沉吟着，他应该也不会傻到为了留下点证据就豁出自己的性命。他一定是觉得自己已经留下足够的线索，能让我们找到他。沈思强看着手机，翻来覆去的看了很多遍，每一张照片，每一则短信都不放过。当他看到一个运动 APP 时，眼睛突然一亮。你看啊，这里绑定着一个运动手环，还带着 GPS 功能。沈思强兴奋地说，这老杨的文化水平不高啊，很可能就把它当作普通手表，说不定现在还被李想带在身上。很快，警方的网络侦查部门根据设备编码定位到手环目前所在的位置，就在隔壁市的郊区。沈强立刻带队出发，这之后的故事是他后来转述给我的。据说那天重案中队的所有干警全体出动，和隔壁市的同僚联合行动，就连夜赶往郊区，果然在一间烂尾楼里找到躲藏的老杨和他的2个同伙。被发现时，老杨因为暴露的事极为的愤怒，已经联系好买家，要用同样的手段把李想解决掉。放在过去，他也只敢对小飞这种外地来的智力障碍患者动手，因为他知道这些人就算失踪了，也不会引起太大的波澜。可是李想这种有着复杂社会关系的普通人，老杨向来只做你情我愿的生意。但他如今东窗事发，又怨恨李想，自然也就更加的心狠手辣。眼看老杨就要行凶，沈思强果断下令行动，实施抓捕。行动很顺利，老杨落网后对犯罪事实供认不讳。李想在被劫持的路上遭受到一些虐待，伤口受到一点感染，但一段时间的治疗后也病愈出院了。你是一个英雄。李想出院那天，我早早地站在门口迎接他，对他竖起了大拇指。那个时候你不害怕吗？李想羞涩地笑了笑。当然怕，对那女孩的命难道就算了吗？配刑那天我跟他说过话了，他只会傻傻地笑，还叫我哥哥。如果我什么都不做，恐怕这辈子都没法睡一个安稳觉了，但求问心无愧罢了。柳熙然眼里全是崇拜的目光，他忍不住的插话，那如果再有这样的机会，你还会做同样的选择吗？李想毫不犹豫的摇头，不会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只剩最后一个肾了。李想哈哈一笑，晃了晃手里的新手机，大步的离开了。对了，因为老杨落网，李想并没有拿到卖肾的那笔钱，他这手机呢是用警方奖励的奖金买的。带着刘熙然回到报社，我有些唏嘘，本来只是一次简单的报道，没想到会变成这么一个诡异的故事。我知道刘熙然撰写好文章，刊发在几天后的报纸版面上，只是民众似乎更喜欢那个网上的传言，自发地传播开来，慢慢的就变得不可收拾了。